3万帮一个老头玩一把，看一下今天是单车变摩托还是摩托变单车。有些兄弟说为什么是3万，会不会是昨天那个老哥的？没错，这还是他的。看一下今天能不能一次性帮他败光了，是吧？玩笑归玩笑啊，兄弟们，但是还是希望老哥大涨啊，因为涨了我也好交代，是吧？所以帮他还是选了一块这个相对稳定的这个主水料。来看一下这块料子，表现是非常好，这个料子表现是非常好，通体都没有变色。然后那个就不知道切开来怎么样了，切开来究竟是废石头一块，还是这个一块这个盛世宝玉，都不得而知。怎么玩嘛了？18万，不要去开价，那真是没意思，好不？简单一点。不然怎么还来的价？没有灵魂嘛？你以为我不会看你的抖音那个评论区啊？哎，兄弟们不都说呀，拉扯更有灵魂。你们家的每个料子都是18万。但是你这个拉扯也是太夸张了一点嘛！你说到旁边拉扯一下，你动不动就是18万、10几万一块种水料，它怎么值这么多钱？标纸啊，你看得到啊？它打开，不要说标纸的感觉，你没看到？不要说它是一块这个全朵料，哪怕是等一下切开了能值个18万，我都会笑死，是吧？我也好交代。你好好说，如果是倒冰奶或者18万，好好说嘛。不，每块料子，你们家每块料子都会倒冰吗？你好好说，我好好说。我怕你，你好好说。我要怕，我说的都是实在价，2万5。2万5啊，这个样子。啊，你还要多少？还要2亿5啊？你也不好意思，啊，2万6，好吧，1000块钱买个好听，可以吧？3万6。不想拉着。3万6，你说这个让我玩一下，我就玩一下。你自己说的总笑，这是开玩笑的这个料子。你3万6这个玩一下吧，你开国际玩笑。只说这个，先说这个。3万6啊，不是说了3万6吗？好好说，不止3万6。看不到。整数3万，好吧？3万握不了手，要不这样，你2万7。玩一下，好吧？2万7，我一口都不加了，真是服了你。可以的，你对是可以。我跟你说，可以的话，这个我们也谈一下，好吧？你先谈好这个嘛。啊，就是2万7啊。这个谈好了，我才会去谈这个。这个都谈不好，我还谈。这个肯定2万7可以的话，2万8，拿不了，就2万7，2万7，可以吧？哎，行，那就这个定下来了，2万7。那我们再谈一下这个，好吧？这个料子贵啊，你不要就是2万3万来呀。兄弟们，来先看一下这块料子，这个就是非常经典的这个梦幻金的铁锈皮了，它就像那个生的锈的铁是一模一样的。铁疙瘩。然后它不光是一块这个经典的铁锈皮，还是一块色的，来看一下，看一下，不好意思，非常洋。如果这边有一包色的话，就开到这个三角都不得了啊！这块料子真的是一块经典中的经典的料子。看一下这些铁锈老矿渣，这个料子哪怕不懂料子的人看着都知道是块好料子。怎么玩吧？这块料子谈一下，好吧？难得遇到，也算是遇水有缘人是吧？对，35啊，35。这份我们说啊，就开这么。这份缘分，料子是好，但是这份缘分我高攀不起，35万。谁高攀得起？你高攀不起啊！高攀不起，真是高攀不起。你在我这里高攀不起啊！你诚心让我接上这份缘分，善缘，还是善缘啊！这份善缘，今天说话，你好好说个价，好吧？我就把这份缘分带回家。你说个价，好吧？还是老规矩，4万。你真的是在开玩笑？那你真的是在开玩笑，拿不了，是吗？你好好说口价，好不好？等一下这块料子我拿回去跟兄弟们一起晚上研究一下，是吧？16万。好好说，好好说。没有拉扯，真没有拉扯。你看我什么时候开价会差得很远吗？4万5，好吧？4万5，来一下。结下这份善缘。像这个料子，哪怕它不记得，都可能是涨的，你信吗？何况它是色料，什么东西都是要切开来才知道的，是吧？这料子我好吧，铁锈皮的料子我是开了很多，我自己也比较喜欢，所以它距离一个什么样的情况，大概我心里是有数的。你肯定有数，那我说的对不对嘛？哪怕它不竞争都有人看。 5万吧，我不加了，因为它个头不是很大，是
是吧？如果你说像这个个头大，还可以加一点，这个个头小一点，手镯位是有，现在也有手镯，手镯位是有啊。还控制人的，还是那种。哎，你知道，等一下万一就是如果没有金色，我切开来还是大掌的话，你知道要少取多少件吧？大小也比较关键。好了，把5万，你愿意就愿意，不愿意我们就把这个拿走。这是多少？这个2万7，2万7是吧？加一口再加，半口都加不了。哎，行，哎呀，真是服了你，真的。那就拿着，我们就开掉。多少钱了？总共就一起装进来就是，那个是7万7啊，7万7，这不够，走，开掉装进来。大哥，来，这个，快走开呀！先把老哥这个截掉去。老哥，反正我劝也劝了啊，我特意帮你留的这个烟节，你说你不要，还让我冲一把，让我帮你冲了，垮了可不能怪我了，我已经劝过你了。但是还是期待你这个大涨啊，期待大涨。咱们等下我们把这个切掉。来，手套那个要什么？我切。还有一个，积极响，好，继续加油，看剧。打，看一下老哥怎么样？兄弟们，还有包括老哥，我知道你也在看视频啊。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，你这个烟要不要戒，就看这一下了啊！还是希望你不要戒它。看，上！哎，有惊喜，完了，有惊喜，有什么惊喜？看得蛮细一点的，有机会，只能说有机会，兄弟们。来，直接拿走。料子比较细腻，是吧？琴底色比较，有点浅纯，有点绿，这道理也不要紧。有点浅纯，这边有点浅紫，这边有点浅绿，所以我统称为浅纯啊，纯色。好呀，你看，调子非常细腻。你看，这是雾层就还没开始画的，里面都画得很好。然后这边是有个手镯位的啊，最惊喜的地方是在这里，这里到这里是有个手镯位的，这边就取不了，这边取不了，这边有个取手镯位，这边有肯定这边也有，就2个手镯位，就等于这边应该只能取1个，这边有2个，3个手镯是没有问题的，这是3个手镯，3个这个蛮走运了，3个浅纯的手镯是有的，啊，这兄弟运气蛮好的。可以出个10几个可以，没问题，出10几个没问题。但是我们这个算是个开胃菜，我们来看一下那块料子啊，这才是重头戏。来看一下，来看一下这块料子，兄弟们，这个是最经典的这个磨完漆了，铁锈皮，看到没有？就像你们家里生的锈的铁是一样的啊，甚至最主要的它还是一块色料，而且表现这么好，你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如果这一包都是色的话，那就发达了，兄弟们，看一下，表现非常好。如果这个尖这里是一包色的话，那就发达了。就这样说吧，这块料子如果没有这个色的表现的话，光它这个皮革表现。光它的就是皮革表现，都要知道这个5个搭配。那这块料子，晚上我会开，如果有那个有感觉的兄弟啊，可以一起研究一下。好，到时候反正都可以分的嘛，应该来啊。好了，晚上见。